那我们最后因为是来到台湾所以最后我们的 ending 是以台湾的艺术家为主那在前面的是就是刚才已经有速度提到的陈奕坚老师的作品其实我简单的再说一下，因为前面刚才从织品的这个概念跟他作为一个所谓的当代艺术家，其实刚才我们在谈到桥本先生的时候，也有强调说他的东西看起来极度的工艺性，但是也有很强的所谓的当代艺术作品里面的概念性那陈奕坚的作品，其实在这一点就是有这样的一个呼应就像刚才我在谈到古幼文的作品，秋元馆长也有补充的，就是说，他们用的一个技法叫做knitting 就是针织那针织其实在工业化的进程里面是最早开始能够大量生产的一种技法那可是陈奕坚作为一个艺术家，他刻意的选择用手工的方式去对刚才我提到的这种所谓的全球化经济体系下的这种单一形式可以量产的这个经济体系做的一个个人形式的一个对话那另外其实他因为陈奕坚本人也在这里他其实就像我刚才提到，他是一个当代艺术家，他对空间也有很多他自己的感受他这次的展示跟在金泽的展示就完全的不一样在金泽他呼应了圆形美术馆的概念，里面是我说的方盒子，它改成一个方形的美术馆，里面有圆形的造型那这个部分我想我们就请陈奕坚自己来谈一下。基本上我的作品有3个主要的面向。第一个面向就是说，你可以把它当作是一个印象画派的一个立体的雕塑大家都知道秀瑞嘛就是那个法国印象画派的那个点描派的那个画家秀拉，他是用点来组合成一幅画这样。但是我的雕塑呢是用色线组合成一个立体的雕塑。那第二个面向的话呢就是一个3D 印表机的一个概念就是说是一个立体造型的东西，但是是有很多色线在空间里面把它织起来，变成一个雕塑的作品。当然这些概念在现场的这个作品看不出来，因为在美术馆的作品我展出很多次那是比较现地装置的那一种，就是 site specific 的那种雕塑的时候，它就跟基地设置会比较有关系，所以在其他美术馆展览的时候就有很多色线就在空间里面这样跑有的还会把线收起来，然后最后展览到最后的时候就变成没有作品这样这是第2个概念。那第3个概念的话是这一件作品基本上是一个很大的系列作品中的一小部分那最早开始做的时候是从美国加州开始的沙漠里面开始编织起来的所以说你可以看到是一个仙人掌的一个风景。然后参与这个作品整个大作品的这些人大概100个人左右从美国人，从那个墨西哥裔，一直到说美国中部的一些当地的居民，一直到台湾的原住民，还有就是眷村里面社区的一些婆婆妈妈一起共同制出来的一个东西，所以它是一个比较时间性的一个等于是能量累积的一个作品，这样，所以有这3个面向。那其中的意涵就要麻烦大家自己去想一下。好，谢谢。谢谢你接了。那最后我们终于来到了桌上对公益中心比较熟悉的观众朋友呢应该都很熟悉这些作品了可它呈现在一个不同的全新的一个脉络里面那我们也很高兴那个制作的艺术家工艺老师那个苏苏乐老师，那这个作品就像刚才我们在楼上谈过的也是一样的是在2007年左右由公益中心开始的一个新的一个尝试。这个尝试就是像今天已经一再重复谈到的，就是传统的工艺如何能够找到新的一个能量那在2007年左右，工艺中心开始了这样的一个新的尝试把我们台湾的具有手工技术的这些工艺老师们跟大家好，技术报告，本年度公益文化园区智慧展览具有谢谢老师，具有当代设计 concept 概念的一些设计者，除了在楼上我们看到的内容之外，楼下其实也是由苏苏的老师跟刚才已经先离开的周玉润这设计师共同合作的2件作品那因为工艺说实在的，就像我和邱元馆长一样，真的不是我们专业，我们2个都是比较当代艺术那在时间有限的情况下，我想直接就请苏老师来讲，免得又讲错像刚才馆长一直犯错。
谢各位的莅临哈。那我因为设计师他已经离开，我就代表他讲一下他设计的一个概念哈。以这个椅子的话，它是这个设计概念是来自竹子从地上长出来的一个概念哈。它的工艺技法是有自由编织法，就是它的底部的地方是自由编织法。它上面我是给它用那个六角孔穿花边，六角孔基本上是竹编里面一个最基本的一个编法。那会用六角孔，一个六角孔在里面再穿一个小的六角孔。那为什么会用这样一个编织法来呈现？就是因为六角孔基本上它是3个竹片组成的。那我的感觉是3个竹片，它是3个椅子，它基本上是整个元素都是3是配搭的。那它基本上还有是藤编的工艺，还有除了竹编的工艺，也还有竹雕的一个工艺。那一把椅子，它在97年的时候，在巴黎那个秋季家饰展，其实有得到现场一个叫最佳心动奖。那最佳心动奖的意思是说，你很美，你美得令我的心都碎了啊。它的意涵就是它话语的意涵就是有这样的一个意思。那隔年98年的时候，那工艺中心他们又给他拿去红点，就是德国的红点设计奖，然后又有得到红点奖。那第2年97年是这个98年的时候，那我们这一次又从这样一个概念，我们又延伸一个，因为当时我在展的时候是有一个小椅子是翻开来翻着放，那翻着放的时候，下面是整个是边。那个总监有在讲说，欧洲人感觉到说这么美的东西，难道给它放在下面，感觉上是有一点可惜，是不是可以给它是往上这样？那所以我们就后来用人体工学的部分，再给它弄一个这样的，整个包覆起来一个等于属于它的第2代的部分。需要反应？すいません、簡単に訳してもらいます。これは六角ホール、六角編みって言って一番基本の編み方なんですけれども、そういう編み方で編んだ技法を使って編んだ椅子なんですけれども、だからパリで2008年の時にパリで展示された時には、フランス人になんでこんな綺麗なところね、綺麗なところを下に向くなんでしょう。でそれでこの 2個目の作品を作ったんですよ。綺麗な編み方を自由編み法って言って、自由に編んで技法を表に出すっていう作品ができました。那接下来这个系列同样的是那个周设计师跟我一个合作的一个系列。那这个泡泡椅的话，它是有732颗的足球下去编织。那因为它的直径大概要1.5公分，所以我必须找那个很大只的，大概直径在7.5到8左右的那个贵族下去编。那贵族基本上是台湾是最好的一个竹材，就是它劈的过程是很坚韧的。我们以前的老师曾讲说，你要是会劈贵竹，那基本上其他的竹材，台湾的其他竹材不会劈的。那它是一个以前的一个铜腕，就是竹夫人，它里面会放1颗球来切那个蜘蛛网的一个铜腕。那从这个结合就是一个数量一个结合，那我们有一系列的做这个2人的、双人的泡泡沙发，还有单人的。那像今年的那个台北金华酒店，它的 VIP 室就有放这个一大一小。那我简单就介绍到这里。那谢谢各位的莅临。簡単にこのソファに関しては、金木犀の木か竹で作られた材質なんですけれども、竹を切るときにはすごく硬いので切りにくいんですよ。だから台湾ではいろんな竹があって、いろんな種類の竹があって、やっぱり硬さも全部が違うので、これが一番作品としては素材としては一番難しいかもしれない。やり方、技法というのは一番簡単基本なものなんですけども、この素材に関してはちょっと難しさを引き上げてる。台北のちょっと福岡のホテルの中にもこれのソファーを2組3人座りのと1人座りのが飾っております。
入下一个作品呢，像陈高明老师是周淑任老师的先生进入下一个作品之前，我想再补充一下这个 bubble 沙发的那个特殊的意涵诚如刚才苏老师提到的就是做足球是在这个竹山地区大家都会的，就是大部分从事竹工艺的人一个最基本的一个基本功那为什么这个沙发我会特别把它选进来带到日本去呈现除了它本身的造型等等有很多它的新奇之外，还有很重要的一点就是，其实在谈到工艺跟地方产业的一个互相的一个正面的一个激荡，这样子的一个创意，其实是产生了一个新的经济能量的一个可能性。换言之，它在技法上是简单的，某种程度是可以量产的。那可是它透过设计的角度呈现出来，它从铜碗它可以变成是一个走上国际的一个家具设计在这样的一个前提底下，所以我们就选了包括沙发跟刚才这个已经得到很多国际奖刚才那个心动奖就是 Coop 的歌不用讲，就是这样子那接着就是我们请陈高明老师这2件作品是他跟另外一位设计师王俊龙老师的作品那这个部分我想请陈高明老师来先做说明。好，馆长，我们日本的工艺家大家好那这一件作品是我跟那个 Rock 那个设计师合作的。那它的设计原想是来自于这个台湾50、60年代那小时候都会那个养那个蚕宝宝。那蚕宝宝从10、20、30、40，然后到这个祖师节俭，然后再回复到蝴蝶，又回复到这个孕育下一代的过程里面，他把这个蚕茧小时候的那个记忆呢，转变到我们的生活文创上，就变成一个那个竹简沙发然后再变成有2个的，然后后来就变成一个系列，最后才转化成了一个这个竹简沙发系列。那它最大的特殊就是说，我们把骨架完成以后，然后再用自由编织的方式把它呈现。呈现完，我们用了大概4、5千只的这个火铲4年里的火铲直接让在上面直接吐丝，呈现它真正的那种儿时的记忆以及现在的生活使用。这真的是蚕？对，真的この職人のコウさんなんですけれども、デザイナーはもう1人の方がいまして、それは子供の眉飼ってるじゃない眉のそのイメージとしてその作品をデザインしたっていうことで、この作品については本当にその作品の外に糸を出すんですよね。そうです、直接巻き出させて、上でこの上に本当の眉ね、何千万匹も塗ってすごく時間をかけて作った作品です。あれがね、つなぎ目が。そう、貼ったんじゃないんですよ。大丈夫、タラさんの連中みんなビデオ見てるから。就是很厉害，就是因为因为他们在日本已经知道，因为我那时候有放那个影片，对。那这是。好，那这一件作品就是我们一直都往欧洲跟美洲去展外国人非常惊讶以我们这个禅师的角度来讲的话，我们可以追溯到怎样追溯到那个刘九阳禅曲师，还有那个西汉的时候，这个张天通西这个到罗马帝国的思想，所以这样把它串联起来，所以这一件作品是非常有我们的历史意义跟角度，而且我们把它呈现在现代的生活工艺。この作品についてはやっぱり歴史的な意味とそのフォーカスがあるからちょっと変わってるんですね。ヨーロッパに行った時にもヨーロッパの人たちがすごく絶唱を受けた作品です。旁边这个洞最主要就是说呈现我们的技法，我们希望它里面的结构不要复杂，非常简单。那看一下，非常简单，但它又能够让你生活上真正的使用。所以旁边这2个洞呢，就是让我们可以看到里面的整个的结构技法。横にある穴っていうのは使用者が中の状態、見れるようになってるんですけども、これはもう非常に日常生活にも本当ちゃんと座って使えるものなので、実用性もあって、それデザイン性もあっての工芸作品になります。好，谢谢大家。
大家哦，真的是这么长。那我最后再补充一个点，就是说，因为这次的金泽公益3年展的题目是 The Arts Grounded in the Region 哈，就是根源于地域的这个展览哈。那诚如刚才陈老师讲的，这样的作品其实公益跟当地的材质跟当地的整个生活习惯是密不可分的哈。那也是在这样的一个考量下，我觉得这样的一个作品带到金泽去也是非常的合适的哈。那刚才老师讲的那个吐司的那个画面，事实上在金泽展的时候是有用 video 呈现出来的。好，那最后大概就是用这样的一个方式，谢谢大家。馆长，这我们要补充。好，那么时间お付き合いいただきありがとう。就谢谢大家，就是好，那基本上呢，日本語ですよね。すみません。この展示会については一応やっぱり芸術と工芸はやっぱり地元地域を根付くっていうテーマがあるので、だからこういった作品はやっぱり現地なその工芸と現代工技とその技法と、現地な、素材に含めて素晴らしい作品なので、それがとっても重要な作品でございます。今回のドエナーレのテーマにも合ってます。はい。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